各位觀眾晚安，歡迎收睇9月22號星期四晚的天氣節目，我是林學賢。香港今天天氣相當之不錯，下午在學嘴望出看到雲量不多，景色一流。至於氣温方面，今天雖然有陽光的關係，但是温度又不算太高，譬如說下午在尖沙咀天文台總部6度31度高溫，而在新界西北邊譬如流浮山的地區就比較高，温度上到34度。一起看大範圍的衛星雲圖。香港在這裡看到整個廣東沿岸地區雲量不算多，但是廣東內陸就有些驟雨。如果看遠些少，在西太平洋上今天下午有一個熱帶低壓形成了。這個熱帶低壓初時將會是移動比較緩慢，但我們預計在未來那幾天將會採取一個偏西的路徑移動，大致上是移向菲律賓北部呂宋一帶的。天文台將是密切地留意著這個熱帶低壓的未來動向的。至於未來那幾天的天氣會是怎樣呢？一起看最新的預報圖就見得到。我們預計在明天稍後一股東北季候風的補充將是抵達華南沿岸地區的了，故此我們預計週末期間風勢會是比較大，咁同埋有啲驟雨，咁但係由於又唔算話太濕嘅，故此亦都有啲陽光嘅喎。嗱，翻返嚟香港今晚同聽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咧，會係咁樣噶，漸轉多雲啦，亦都有兩陣驟雨。聽日咧部分時間有陽光，氣温介乎27至32度，風咧會係吹和緩嘅東至東北風。聽日稍後咧風勢清勁。至於展望方面咧，我們預計在隨後那幾天都會是風勢頗大，而在週末期間會是部分時間有陽光，但局部地區有驟雨，而去到下週初驟雨會是比較多的。好了，今晚的天氣講到這裡，祝大家有個愉快的晚上，再見。